咱们把昂牛角成了这个来，酸水水就给成了就看一下今天的牛角。太美了。好，来蒸起来，酸水水就给吃什么酒？哎呀，看啊，今天羞羞的样子，真是太美了。
两头整齐了，来，涮水水，这个啊，趁热酒啊，看一下今天的样头。太美了。太美了，这家。